既有柯 P 的经典抓头、手势滑圈，也有他的独特唱腔，足以使观众几乎误认为柯 P 真的上身了。空隆康当康当康，空隆康当康当康，空隆康当康当康，空隆康当康当。这段影片在网红范提斯在 TikTok 上拥有近16万粉丝，这次他再一次引起全网关注。一向以模仿技术著称的范提斯，日前模仿台北市长柯文哲，在网络上唱起了疯传的洗脑神曲《恐龙扛狼》，精湛的模仿技巧让人惊为天人。范提斯的表演元素丰富多彩，既有柯 P 的经典抓头、手势滑圈，也有他的独特唱腔，足以使观众几乎误认为柯 P 真的上身了。空隆康当康当康，空隆康当康当康，空隆康当康当康，空隆康当康当。这段影片在短短4天内就吸引了超过220万人次的观看，令人叹为观止。这段只有38秒的影片，布鲁 biu 布鲁 biu 恐龙扛狼恐龙扛狼的旋律让超过220万人笑喷，粉丝们纷纷问道：怎么可以这么像啊？范提斯开玩笑说，被柯 P 到账号。民众党的小编也在他的 IG 影片下留言，众编已抵达战场，欢迎报名8月6日民众党党庆，引起了大家的广泛讨论。恐龙扛狼是近期网络上非常火热的一首洗脑神曲，这首歌的原创者是云南的抖音创作者云南全妹，她以云贵川方言改编了郑秀文的经典歌曲，加上节奏感强烈的旋律和歌词，使得这首歌曲一经发布就受到了大众的热烈追捧。范提斯的模仿实力让人刮目相看，他在之前就曾在语音桌游 UP 中假扮柯文哲与网友互动，用柯文哲的唱腔大唱周杰伦的说好的幸福呢，也吸引了110万人次的观看，甚至有人误认为他使用了变声器。范提斯曾被诊断为患有亚斯伯格症，他曾表示是柯文哲让他勇敢面对自己的不同，并且接受自己。他认为柯文哲在他的生活中有着非常重要的影响力，目前对于他是否会出席民众党的党庆，仍然是一个未知数，让人充满了期待。大家对于这件事有什么看法？欢迎留言讨论哟。感谢收看 Lee News， 每天给你最新最好料新闻报道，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按赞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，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，一起来投稿吧。